再过来是民众党的前主席郭文铁，今仔日到宜兰，甲因党的县长提名人陈婉慧斗乌演，甲问讲即摆南北合作的进度到倒位？郭文铁讲伊无清楚，讲拢是交两党的党主席咧沟通。若国民党宜兰县长的参选人，即摆是议长张胜德，甲立委吴宗宪在竞争。国民党的协调推出着人选，另外民进党是征调着林国忠，伊讲要拼哪天变绿地。大家一起走。前民进党的主席郭文铁陪得着党内提名的宜兰县长参选人陈婉慧拜表，积极走访地方，斗求社势。是讲南北整合进度是安怎？郭文铁讲伊唔知影。双方都已经有成立那个对接的团队嘛，都应该会处理，所以细节就由黄国昌跟郑丽媛去商讨。在地方就是努力的往前冲，那有关合作的部分就交给主席们来做讨论。一步一脚印，做好家仔的工课。毕竟合作的国民党党内也搁咧竞争。党中央预计伫这礼拜五下晡邀请立委吴宗宪、议长张胜德搁再协调。根据了解，党主席陈立文针对提名人选提出3条件。除了爱赢，会当拿北合；在选战中，爱会当抵抗民进党的司法攻击。我们全台湾所有的提名都是按照我们的规章跟游戏规则，没有针对任何的特别的县市提出特别的或者是额外的条件。第二问解释无增加条件。民进党定调的林国章已经开始咧拜票，那伫宜兰早期站，更加宣扬选举团队协联合拜年广告，展现价卖气势。2016宜兰这局，伫南北也未有答案进程，林国章继续立即领奖，要拼哪天变绿地。Hello， 我是庄慧琪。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